好，花莲市公所向客家委员会争取到了推动文化发电机的政策。那么，透过改造市立图书馆、乐林馆以及周边环境，打造客语及客家文化推广的基地。23号，客委会副主委周江杰率团队抵达花莲进行实地的勘察。那么，市长魏家彦也在市立图书馆长陈依林以及客行所长的简立文陪同之下出席进行简报说明。客委会一行人接着来到花莲市，针对位在主农里的市立图书馆乐林馆，要争取客庄创生环境营造计划，听取市公所简报。花莲市长魏家彦表示，希望打造主农里成为推广客家文化的基地，也透过更完善舒适的图书馆设，来鼓励社区大人小孩都来阅读，也体验客家文化。早期的这个部分，我这边其实在我们主农里是一个扛屋搬家，其实蛮多客家的人坐落的一个村庄。那今天也是希望说客委会来到这边，能够争取我们文化发电机以及我们地方记忆的一个计划，然后来做一个整体的一个改造。未来也期盼说能够可以当作我们客家的一些行馆，那可以推行我们客语的一些活动，或我们客家的传统的一些，包括我们从小或是从老的一个部分，包括我们的夏令营啊，或者是我们老幼共学的一个客语的推广啊的一个空间啊，或是一些我们青年客语的一个创客的一个空间，客家的一个创客空间啊，我们都希望有这样的一个空间来做一个给客家的一个意向，能够活络我们客家庄的这个部分啊。那在此要感谢今天所有的长官贵宾哈，那我们聆听简报完后，也希望说将我们的宝贵的意见后能够带回客委会来去做一个审查，也希望说审查能够通过，我们能够争取这样的一个补助的一个计划。花莲市公所的规划是3楼要作为共同工作空间，提供小型故事展演、展览空间、才艺培训，还有青创基地。同时也要结合邻近国小作为客家体验式的教学场域。而4楼则是要更新现有的软硬体设施，进行空间规划及改建，营造客家风格的阅读环境。对于花莲市的提案，客委会表示肯定，也允诺会协助经费挹注，打造花莲市一处客家文化阅读推广的新据点。谢吕慧欢市报道。